业组的小镇文创这一组，大家鼓掌一下吧，好不好？来。各位嘉宾、各位朋友，大家好。那我们这组呢，我们的主题、我们的提案就是小镇文创3.0通车的院子。那我们这次呢，就是我们的目标锁定在博瓦台西客运，就是我们下车的1楼的地方。那我们今天是代表小镇文创以一个企业的眼光来看待这个计划。那我想问大家，你们家的大门够美吗？想象一下你的家的样子，对你或者是对外人，是怎么看待这个大门的？你希望这个舒适的，是典雅的，是华丽的，是可以放松的。好，我们一起来谈谈一下台西客运。发起动机，然后还有计划目标，还有接下来的推动方法，还有一起考虑。先从发起动机，开麦克风拍一下，太小声了。开麦克风，对，重力拍。手可以稍微抓。我先从我们来到这里，然后观察到了关于竹山镇的那个小站。因为我们其实一来到的时候，我们就是经过台西客运，然后再进到这个小镇，然后我们开始在做了田野调查，然后想要问。关于我们找到一些阿姨或者是北北，然后问他们关于竹山的一些事情，但是他们好像不是这么的了解。他们对竹山是，他们也许我们在问他的，sorry， 我有点紧张，就是我们在问一些问题，他也许想要乐于分享，但是因为对于竹山的不够了解，然后所以就对这些没办法去告诉我们。然后，当我们其实来到这里的第一天，我们是看到就是台西客运的门面的问题，就我们其实看到是看到楼上的竹蜻蜓，但是我们就越过，我们就穿过了那个台西客运，然后直接跳到小镇里面。但是台西客运是刚好是对于外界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踏入竹山的第一个点，所以我们就想说要把这个竹山的北北，然后能够做起来，然后接下来是讲它的为什么我们要选择台西客运。为什么我们要选择台西客运这个地方？我们最一开始就是想找一个就是社区聚集的地方，然后我们本来有想到就是说像妈祖庙前面的那个庙城之类的，然后可是我们想，其实这3天就是想了很久，然后打算了很久，然后就突然有伙伴就是说，其实我们从最一开始就是经过那个台西客运下面那个休息的地方，其实也是一个很棒的场所，因为它就是在在竹山这边，它就是一个蛮特别的场域，就是对外跟对内，对外就是就是过来那个旅游的游客，然后对内就是可能就是会是老人的聚集点，然后它又是就是在2楼是竹蜻蜓，然后可是我们一般的印象可能就是大家一来这边，然后就会想就是第一印象会是竹蜻蜓这个地方，然后忘记就是会忽略掉自己曾经就是经过下面的这个客运站，然后如果选在那个台西客运这个地方，就是它对客运来说，对那个地点来说是一个美化，然后对当地居民来说是一个节省，就是看能不能就是提出帮他们美化，然后他们就是不收租金这方面的就是成本的考量。这几张图片其实就是我们那个台西客运站目前的状况。那就刚刚我们其实已经讲了我们的动机了，就是其实因为我们那时候在田野调查的时候，我们就有发现，就是居民好像对于竹山的事情好像有点自己都有时候有点好像不熟的状况，所以我们就想说，我们觉得很重要的事情是帮我按下一个，就是我们的目标就是希望可以社区就是凝聚社
社区居民的凝聚力。虽然你听起来就是感觉好像凝聚力好像听起来是一个名字，可是呢，其实因为我们就是因为发现这样的问题，然后我们希望可以从就是美化这个客运站来着手，用这样子的方法来创造就是应该说是提升，就是整个竹山镇居民的一直有跟没有这个是怎样，就是我们希望可以提升这个那个竹山镇的社区的凝聚力。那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法去达到这样的目标？因为其实这个目标其实是算是它是一个长远，它并不是可以一触可及的东西。那我们接下来会讲到我们是使用什么样的方法。那我先讲一个大概，因为我们有分近程、中程跟远程。那近程就是我们必须先让我们会希望先让就是这边居民知道说，我们想要去美化这个客运站，先让他们有这个问题的意识。那再来是空间舒适化，因为我们主要还是想要以就是客运站美化客运站这个方法来去凝聚他们，所以我们首先会希望是让那边的空间变得稍微舒适一点。那再来最后呢，希望在这个空间的舒适化达到了之后，希望这个地点可以成为他们因为可能那边很舒适了，所以大家都会比较常去那边，或是那边会是像除了庙口之外，因为竹山好像庙口一直都是很多人会聚集的地方，所以我们也希望可以创造第二个地方，可以让大家觉得说这是属于竹山具有象征性的一个地方，这样子。那详细的方法呢，就继续为大家介绍。好，那就是我们刚刚有稍微讲一下，就是我们的目标。那我们到底要怎么样去落实我们的目标？就是首先也是按照前面的近程、中程、远程。那近程的部分就是让居民投稿，然后活化社区。那这个是我们最主要 focus 的地方，所以我们等一下会更细的讲。那中程的部分就是我们觉得可以从日常用品开始改造。那为什么我们会想到这个？就是因为我们看到那个就是客运站的椅子其实是木头的，然后有一点破破旧旧。那我们想说，那他们自己有产竹子，那为什么不要就是可能改成竹藤椅那些的？但是那个当然是要我们就稍微有累积一些东西以后再来做改造。那远程的部分就是我们觉得这样客运站如果它整个营造起来，那它就可以成为一个模板。那社区的居民就是看到，就是我们的客运站变得这么有生命力，然后这么有活力，他可能就是就被那个积极的东西感染到。那可能在社区里面走走，看到哪个地方他觉得可以改善，那他就可以就是自发的仿效。对。那我们接下来就讲我们。就是因为我们会 focus 在进程，是因为就是任何计划就是从最简单的开始嘛。那我们最主要就是我们现在能够做的就是进程，那就是我们觉得是让居民投稿，然后活化社区，然后我们觉得应该要从小地方开始做起，让居民用自己的回忆就是来装饰这个客运站。然后因为就是考量到，就我们这个计划是要就是对小镇文创嘛，所以当然就是要考虑到一些成本的东西。那我们是又想要就是符合那个就是凝聚力的部分，所以我们觉得让居民一起来装点这个，让居民去装点这个客运站，然后就是让这个客运站就是变得比较美化了以后，会吸引外来客。对，这是我们最主要的目标。那我们想要办的活动就是，例如像是老照片甄选。那我们为什么会就是想要办老照片甄选？是虽然就是现在客运站可能会有一些可能艺术创作者在那边，但是如果就我们就想说，我们可不可以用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就是如果我是这边的居民，那些就是可能写毛笔的啊，或者什么的。就是把他的毛笔画挂在那边，那可是对我这个居民来说，我会觉得还是有一点距离，因为那不是属于我的东西。所以我们想说，就是老照片甄选的话，是让他们就是从家里带他们的老照片出来，然后每一张老照片后面都有他们属于自己的故事，那让他们去就是做一个甄选，然后就是比较好的照片可以就是就是比较好的照片，就是可以被就是挂在墙上，然后挂在墙上以后，其实那个地方就是也可以变成一个
就是可以被导览的地方。那导览的话，可能就也会带出一些经济效益。那就是用自己的东西去装饰那里，其实会增加居民感觉那里的温度，就是因为那是属于自己的东西。对，然后对，这是第一个。然后另外一个是标语的甄选，标语就是甄选，就是可以看一下下一页，就是现在的标语就是那个上下车，注意上下清理哦，清理让老弱妇孺然后排队上下车。对，但是现在那里客运站其实班次还蛮少的，就是我们就觉得这个标语可能会就是如果就可以更改一下，因为可能就是那个实质上意义比较没有那么大。那就是也是让就是居民他们自己去投稿他们的标语，就是也是让他们自己去设计。对，反正就我们最主要的就是，对，就是例如说什么竹山好棒棒之类的，这是我们对，然后反正就是用他们自己的东西去装饰属于他们自己的地方，对，然后又可以达到吸引外来客的那个目的。因为我们是从企业角度去做这个企划，所以我们就会谈到收入跟支出的部分。就是我们先去来讲小镇文创的收入。因为我们在这个地方嘛，就是它是在竹蜻蜓的楼下，所以我们能带来最大的收益就是竹蜻蜓，就是它周边效益就会是大家注意到这个客运站以后，然后更多的是去楼上竹蜻蜓用餐。然后是知道，就我们会比较知道竹山就是要去竹蜻蜓用餐那种感觉，那个已经变成是竹蜻蜓这个地标，然后连带这个客运两个是共同的那种概念。然后另一个的话就是场地的收入，场地的收入的话，我们可能那个地方可以变成一个展场，然后可能是像是竹山很多的艺术家，陶艺家或是竹编的艺术家都可以是在那边。就是展览它的艺术品，然后也可能是带进更多的游客，然后那个地方也可能是像是小镇文创，也有一些就是连接的在地的一些卖家，然后是可以在那边展售。那支出的部分的话，我们就是举办活动的一些可能是讲师费啊，或是一些去。活动的经费或是场地的费用，然后还有就是每个月的客运站租金啊。好，就是我们刚刚大家听起来一定觉得就是有一点苦闷，就是我们从一开始的目标，就是一开始的动机到目标，到我们一些理念的方式，还有我们实质想要做的，以及我们评估了一些收入跟支出。那大家最关心的一定就是我们做这些东西付出了这么多努力，到底有什么效果？那接下来我会从3个方面来说，一个是从居民的角度，一个是从观光客的角度，第3个呢最重要的就是因为我们是小镇文创的企划，所以我们也会在小镇文创的角度去看看我们这样获得了什么样的收入。就是那现在就是也麻烦请大家，就是我讲到什么面的时候，大家就把自己当成那个角色，你们想想看，你们自己这样想是不是可以同意我们？好，首先我先讲居民面，就是大家有去那边应该有一个印象，就是那边的椅子都破破旧旧的，然后是看起来是比较不是一个干净清洁的地方，给大家的印象通常不是那么正面，是比较负面一点点的。所以我们改善从一些美化，然后再加上刚刚我们说的，包括自己的老照片，或是甚至自己设计的标语，你就会认同那个地方，那个地方是我设计过的，跟我是有感情、有连结的，所以我会想要去那个地方。多元的利用空间，就是它不再是一个大家单纯喝茶聊天的地方，你甚至可以去那边，就是带着你的孙子，有一个杯杯，带着你的孙子去那边指着那个照片，你看这就是我的故事，这是一个蛮感人的画面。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激发社区的凝聚力，这是一个感染性的东西，是渐进的，就是引发整个社区的凝结。然后接下来呢，就是大家把自己当成一个可爱的观光客，就是拿着相机到处拍照那一种。
就是大家也知道，就是我们停车的地方是在那个入口的后面，然后你一下车提着行李，就是大家应该可以感受到，我就提着行李重的要死，然后那个楼梯又很不友善，就是爬楼梯上去又爬楼梯下来。但是呢，它现在就是经过美化整理过后，它变成一个良好的入口印象，就是第一印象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你进到一个游乐的地方，你对它的第一印象就从这边建立。但是你如果第一印象是一个比较负面的，我觉得你对这个的期待就会降低。对，所以我们有了一个良好的入口印象，就会让大家对竹山这个镇是第一印象是非常美好的。便捷的旅游资讯就是我们认为在之后，因为它是一个入口的地方，它甚至可以摆上一些，就例如说小镇文创的文宣，或者是那个地图，就变成有一点像一个资讯站。它是大家可以在那边，就是已经知道我接下来要玩什么，我有什么资料都可以在那边找，或者是甚至是旁边的一些居民，就是可能坐在那边的贝贝们也变成一个就是隐形的导游，就是你们有问题就可以问他，但是他们就是其实就是在那边聊天，就是让他们也变成有人可以跟他们聊天。清楚的小镇特色就是，因为我们是以居民的投稿，所以我们会希望他们是用小镇的特色去呈现，所以这样也可以在这个地方了解到这个小镇有什么特色。然后最重要的是小镇文创面。好，第一个就是增加小镇文创的曝光度。为什么会增加文创曝光度？因为大家就是应该就有看到常常一个装置艺术旁边就会写谁谁谁赞助或者谁谁谁指导。那我们就是打上这个帅气的 logo， 小镇文创指导、小镇文创赞助，就是一个很直接性的曝光，尤其是对观光客，也可以让居民对小镇文创这个部分的认同是提升很多的。然后展售小镇文创产品，就是我们现在可以知道，其实小镇文创它是没有产品的，但是他们有一些就是协助一些当地的小农或是我记得有面的，就是大家去网络上应该看得到，就是它其实也可以稍稍微微的展售，因为他们对小镇文创来说，其实他们是没有营业的，就是不会在这些卖产品上面受到任何的帮助，但是这也是变相的提升一种，就是大家觉得，小镇文创原来是这么愿意帮助小农的。对，这就是他对小镇文创一个很大的利益。然后当然也可以增加竹蜻蜓的来客数，因为就是大家现在也知道竹蜻蜓现在是在2楼，你没有办法那么直接，你一定要爬上去你才可以知道上面有多美。但是你一旦在那边停留了，你就会想要多认识这个客运站，你就会增加你走上去的机会，也增加消费的机会。对，最后一个是成为营造的媒合公司，就是我觉得这是我想到一个比较遥远的目标，但是我觉得也是可行的，就是它变成小镇文创，它是一个有一点像人力的公司，它可以去连接，它所做的连接是可能会竹艺的阿姨、会建筑的北北，跟知道怎么画设计图的叔叔，就是他们是连接的那个人，有点像帮他们介绍工作。就例如说，我是南投县就是文化局局长好了，我今天来到这边。竹山这个地方做得很好，那我第一个会去找谁？就是小镇文创嘛，就是问他说，你们是怎么做的？那你可以介绍我们就是那些工艺师或者是设计师嘛，对，所以他们可以成为一个就是媒合性的公司，这也是，然后从中收取一些费用，对。好，以上这就是我们的报告。我做几个以前我在暨南大学教书的时候几个做法，另外2组，你们刚刚听完他的介绍，你们清不清楚他们的论述跟发展？这一组提一个问题考倒他们一下，有没有什么疑虑的？我需要有一个很难的问题问他。可以质疑他，这样做不做得出来？一个问题没关系，就一个，想一下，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请教他们的？他刚刚讲的东西，你们有没有认真听啊？有吧？就一个问题来问他一下，等一下另外一组另外一个问题啊。OK， 赶快。有人举手。来。不好意思，因为早上我也问过你们问题，我现在问另外一个不一样的，就是因为我们都有做田调嘛，所以我们会问很多居民一些不同的问题。那刚刚听你们讲，都觉得说居民好像对这地方有感觉，或是没有感觉之类的。那我想要听有没有真的实际上，例如在哪个地方遇到某个婆婆，她真的说这边怎么样怎么样的，我想听一些更真实的田野故事，能不能做个分享？谢谢。
感人的一些故事有没有？除了大哥以外，就是没有办法很感人，但是我觉得蛮凄凉，也没有那么凄凉，就是因为我们在认识小镇的时候，我们拿到小镇文创一个关卡，就是它有一些闯关的小小的东西，然后它上面我们去了三平，它叫什么？三平庙。